Hello， 大家好，这是甘田老师。那相信你一定跟我有一样类似的经历，在网上买了一把看起来很漂亮、价格很实惠，而且你已经找了很久的心仪的吉他。那迫不及待收到快递，火速拆开以后呢，插进你的音箱，弹了一会儿，然后发现，这个音色好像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那一般碰到这样的情况，我们两种选择方法：第一种，慢慢的去习惯；那或者说第二种方式，把它直接卖掉，买其他的。但是我总是在尝试找到第三种方法。那我认为改装吉他也是和吉他磨合的很重要的一部分。我的琴还算比较多，但是几乎每一把都被我或多或少改装过，甚至有些是从头到尾全部改的，连亲妈都不认识。那目的呢，就是让琴变得更加符合我的音色、手感的偏好以及实际的使用需求。那我也交了很多智商税，也从中总结了不少的经验。那今天我就来分享一下四个方法，可以显著有针对性的改变吉他音色，说不定让你重新爱上你的吉他。首先，我一般用的是改变音色，而不是提升音色。不要迷信任何所谓的音色提升配件，他们做的无非就是改变音色，而具体是否有提升，这个不是别人告诉你的，而是由你自己来判定的。所以如果你没有明确的不满，请不要随便改装吉他。有很多时候，如果你这么做了，往往会得不偿失，所以请你在改装之前务必要思考清楚你的目的和意图。那同时，我们这边说的改变音色，不是说让你把500块钱的琴能够得到20000块钱的动态和反馈，这是不可能的啊！如果你抱着这样的心态去改装，那我劝你还是别折腾了。我们要讨论是在这把琴原有的音色基础上面，通过一些改装，让各个频段的反馈产生变化。说白了就是改变琴的 EQ 曲线，与此同时，并且能在动态和细节上面能有所提升，更加满足你的口味和偏好。那比如说一把琴可能对你来说太亮了，或者对你说太闷了，但是同时你又很喜欢它的手感或者它的外观，或者说这把琴是某人送给你的礼物，对你意义非凡。那如果你想改变这把琴的音色特征，那今天这个视频或许对你有帮助。那扯得有点远，我们回到我们今天的主题。第一点，更换拾音器。关于这个相信不需要我多说，基本大家都知道拾音器是非常重要的。电吉他作为电声乐器，拾音器是它的心脏和发动机，发送给效果器、音箱、喇叭，最后实际传到我们耳朵里边的这个所谓的音色的这个音频信号，实际是通过拾音器产生的，相当于是一个麦克风的作用。想象一下，同样一个歌手在唱歌，他通过2块钱的手机耳麦和通过几万元的电子管电容麦出来的声音，我们先不评论谁好听谁不好听，肯定是不一样的。所以拾音器对信号的反馈方式，很大程度上决定了琴的音色。那如果你想改变琴的音色，第一步就是可以考虑更换拾音器，这是最明显也是选择余地最大的方式。那市面上有很多拾音器厂家，型号也是琳琅满目的，在这里我就不过多展开了。总之，多试试不同品牌和不同的型号，根据你的实际需求选择适合你的替换拾音器，甚至可以尝试不同的类型，比如说单线圈、双线圈、P90、热轨小双，它们都有自己的音色特点。那根据我的经验呢，通过选择合适的拾音器，可以让本来干瘪的音色变得圆润，让暗淡音色变得明亮，让大增益、大压缩的音色变得开放和清晰，让复古的低输出的音色变得更加有力和凶猛。所以通过更换拾音器，可以很大程度上解决你对吉他音色的不满。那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应该发现了，我很喜欢 Fishman Fluence 的拾音器。那之后有机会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选择理由和使用的感受。第二点，更换不同数值的电容和电位器。那如果说电吉他信号是通过琴弦振动带动琴体振动，最后被拾音器获取产生的这个电信号，那么这个时候的吉他音色已经形成了。那么电容和电位器在这个时候起到的作用，就相当于是个过滤器。那过滤掉一部分之后，保留剩下的信号，这部分信号就是我们传到后方的效果器、后方的音箱里面去的那个吉他信号。所以选择不同数值的电容和电位器，就会过滤掉不同量的信号。那这边主要指的是高频的信号，就会起到改变音色的作用。那我们先说说电容啊，很多人觉得电容无所谓，反正我从来都不用吉他上那个痛旋钮，那它和我有什么关系呢？那事实上是，就算痛旋钮是扭到10的位置上，它的存在与否，包括它的实际数值，都会影响音色。这是为什么很多干朋克或者金属乐手喜欢把痛钮直接去掉，这样音色就成了原汁原味的、不带过滤的信号，拥有更多的高频、更大的输出，最原始、最直接。那如果你不相信，你可以尝试断开连接你琴上的痛旋钮，你会发现，就算你从来都不用这个旋钮，这个旋钮也对你的音色起非常大的作用。那么具体如何选择，大家记住一点，数值越大的电容会过滤掉越多的高频信号，让音色更闷。
那我们常见的使用的集成号的电容呢，数值主要是 0.015 微法、 0.022、 0.033、 0.047， 非常少的一部分人会使用 0.1 微法的电容。那么在这里边 0.015 数值最小，它过滤的高频最少，所以实际得到的音色会保留更多的高频，更亮，更接近于不带痛旋钮的原始的集成信号。那相反 0.1 过滤掉的是最多的高频，它会更闷，而且这个效果无论你的痛钮是在0还是在10都是成立的。单线圈拾音器会选择 0.047， 而双线圈会选择 0.022。 一些人喜欢在 Gibson 的情景拾音器上面使用 0.015， 让音色更加开放，更具有歌唱性。那么电位器也是一样的道理，常见的其他电位器分两种组织，500K 欧姆和 250K 欧姆。在这里跟电容相反，更大组织的电位器会阻止高频信号流失，所以反而更大组织的电位器会让音色变得更加明亮。那大部分双线圈都会使用 500K， 而单线圈一般会使用 250K， 同时也有像 BKP 推出的像 280K、 530K 这种比较特殊的定位器，可以稍稍的提升一点音色的明亮程度，也能稍稍提升一些拾音器的出力。那更换吉他的定位器和电容基本上没什么成本，所以这是最简单的改变琴音色的方式，大家不妨自己试试。对于电容，现在市面上有很多卖的很贵的所谓发烧复古原点电容，特别是所谓油浸电容，大家谈的很多，对此不怕有太多意见。那如果你觉得不同材质的电容在吉他上是有区别的，那你的耳朵是真心的不错。我个人的经验是，确实更换一些不同类型的电容会有些许的音色上的区别，但是我认为这个原因归根结底还是容值的偏差导致的，而不是电容材质本身，至少在吉他这样的使用环境下是如此的。我个人比较喜欢 Gibson Custom Shop 出的 Bumblebee 套装，那并不是因为它是什么油浸电容、什么复古电容，或者说跟别的几毛钱电容有什么本质的区别，而是他们的筛选环节可以提供比较合适的电容，减少实际的误差。第三点，更换琴弦。那其实这是往往被大家忽视的一点。我们这么想，我们吉他之所以能够演奏出音乐，制造出所谓的音色，归根结底是因为琴弦的振动，这是一切的源头，所以从源头抓起也能很直观的改变吉他的音色。在同样的调弦下，琴弦的规格、琴弦的材质、琴弦的品牌，除了改变演奏手感之外，也会改变音色。我个人的经验是，细的琴弦会有更好的共振，音色会更加明亮，低频会更加紧凑。除了规格，琴弦的材质和制作方式不光会影响手感，也会影响音色。一般常见的琴弦有三种，钢镀镍、纯镍和不锈钢。那这边的这个材质指的是456弦，这些比较粗的弦外面裹的那一层一层的材质。那这三种不同材质的外部包裹会给琴弦带来完全不同的振动反馈和音色特点。简单来说，不锈钢最亮，钢镀镍其次，而纯镍呢非常的温暖。一般现代类型的吉他手会选择钢镀镍作为默认的琴弦材料，而部分喜欢复古音色、喜欢演奏爵士的乐手呢，可能会选择纯镍。我个人一直是使用钢镀镍的琴弦，因为我觉得不锈钢的音色感觉还是太硬了，而纯镍又给人一种闷在里边出不来的感觉。当然不同厂家的琴弦制作工艺也有所不同，有的厂家会使用一些覆膜技术，也会改变琴弦的音色和手感。那比如我个人非常反感的以力神的覆膜，虽然琴弦是不锈了，但是总给人一种僵硬的感觉，我把它称之为僵尸琴弦，但很多人却很喜欢这样的特点。最后，吉他作为电声乐器，音色主要还是靠后期的信号处理跟放大，所以原始琴弦的振动对音色的影响没有木琴这样的原声乐器那么明显，但是无论如何也是有一定影响的，多尝试不同的琴弦也是和你的琴磨合的很好的方法。第四点，更换与琴弦直接或者间接接触的硬件。那这里会被一些人称之为玄学，而一部分人则会完全忽略这一点。不过改变金属件确实会改变音色，并且是有科学根据的。琴弦的振动传递给琴体，引起琴体的共振，需要一些中间的介质。那如果我们观察一下，会发现实际上跟琴弦接触的其实就是琴枕、品丝、琴码和琴桥底座，或者说琴弦拉板。那琴弦的振动是通过这些金属介质传递给琴体的，而这些金属介质本身也有自己的硬度、密度，会有不同的能量传递的特点，所以改变不同材质的金属也可以改变琴弦传递能量的效果，进一步影响实际琴体共振，影响音色反馈。那在这边呢，我有两个 First Rose 琴桥的底座替换件，那
左边的这个呢是钢制的，右边这是黄铜的。我们来听一下，我用一个螺丝刀去敲它们，它们对于震动的反馈会有很明显的不同。大家听到这个声音是不一样的，所以他们对琴弦的实际的震动也会有不同的反馈。我们常见的作为吉他硬件使用的金属有几种，最常见的是钢，其次呢是锌铁合金，部分复古的 Gibson 类型的琴桥会使用轻质铝，而且现在很流行的一些替代金属则是黄铜和钛合金。那钢和锌合金有着非常类似的物理反馈的效应，相对来说比较平均，所以也被作为最常见的材料使用，当然主要是便宜。铝对中频的反馈会比较突出，而低频会比较紧凑。黄铜和铝相反，低频比较多，高频比较圆润。那钛合金呢，却是全频段反馈都比较好，但是可能会导致音色比较的冰冷，比较生硬，音头比较的快速直接。对于分的类型的琴桥，我个人比较喜欢搭配的是钛合金的琴码配合黄铜底座，这样既可以保证低频足够肥厚，也可以保证高频不会过多的流失。而 Gibson 类型的固定琴桥呢，我喜欢是钢制的这个琴桥配合黄铜或者钛合金的琴码，配合铝制的琴弦拉板，甚至我会在同一个琴桥上面混合使用黄铜和钛合金的琴码来均衡不同频段的反馈。当然这也要具体情况具体分析，我个人还是很喜欢钛合金的，但是钛合金确实有自己的很多弊端，就是容量音色变得过亮过硬，音头过于直接，所以还是根据你自己的偏好来选择，千万不要只看价格和别人的推荐。在这里我要澄清一点，现在网上很多人贩卖其他金属改装配件，会打上增强延音提升音色的旗号，这些都是收割智商税。延音和这些配件的材质没有直接的关系，更多的是要看配件的组装紧凑程度。那分享给我个人的教训，我曾经在网上买过一个所谓的黄铜琴码，非常贵，声称增强延音，但是因为它本身做工一般，所以导致它和我琴桥本体本身无法完美的匹配，那整个琴码会晃动的很厉害，所以实际的效果甚至比我原装的琴码还要差。那很多时候低端的琴桥共振不好，也不是因为材质的问题，而是因为做工和组装程度不行，所以千万不要迷信这种什么黄铜钛合金发烧增强延音的这种说法，还是出于音色角度合理的去选择。那如果你想改变你的琴的音色，以上四点你可以依次考虑一下，它们对音色的影响也是从前到后依次减少的。那同时要注意，改装吉他很难做到一步到位，所以需要不停的尝试和折腾，所以需要你有一定的耐心和一定的精力。但是还是请你记住一点，无论你改什么，请记住你的初衷和目的，勇于尝试是好事，但是当你发现你改完之后反而不如以前了，或者说没有什么明显的提升和改变，就说明这个东西不适合你的琴，不适合的东西对你来说就不是好的东西，就算你花了很多钱，你务必请你改回去，不要花这些冤枉钱。卖的贵的东西不一定是好东西，这个道理尤其适用在改装吉他上，所以理性改装，千万不要脑放和自欺欺人。希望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如果你想看更多关于吉他内容，请不要忘了关注我哦。如果你喜欢本视频的话，也不要忘了收藏、点赞、转发、三连一波。这里是甘天老师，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